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黑，每天为你更新华强北采购视频。不过今天我们不是来采购的啊，是来修手机的。手里这一个是一个兄弟寄过来的一台14 Pro， 然后他说是这个屏幕跟后玻璃全部都是摔爆了，他是想让我们帮他换一个屏幕的外玻璃，然后还有更换这个整个后壳。不过来了之后，我们帮他看了一下，他这个边框其实是没有摔到的，其实边框是不用换的，所以就跟他说只换一个后玻璃就好了，后玻璃还有屏幕的外玻璃，这样比较省钱一些。这两样加起来虽然花了几百块钱，但是肯定是要比你去换整个后壳是要便宜的。因为换后壳的话，你还要另外多给维修师傅一个手工钱。然后现在14 Pro 的那种拆机的原壳，它也是比较贵的，所以没有什么划算的地方。这样给人家做这个屏幕的外玻璃，还有更换这个后玻璃，它是不用额外给这个手工费的，人家是全包的，比较划算。